窗户外面是世界，窗户里面是家，一个你一个我，天上星星点点亮。啊！停电了！啊！不要担心，不要担心。爱是我们家金色的短裙，风和雨都不会逼近。烛光的小船在黑夜里航行，灯塔就在我们家里。飞飞飞，飞向蓝天和大地。挥手笑盈盈，一道彩虹挂空中，呼唤你我同寻梦。我的下课，我的将军，我的帝王，我的成吉思汗的骑兵，挥着马鞭扬长而去，雄心壮志又在心中苏醒。好好的仔细的想过将来想要做什么啊？我什么都不想要，我只想要快乐。我就是给他们一个家，不过就是给他们一个可以回的地方，让想要飞的张开翅膀，远行的自在翱翔。奇怪，明明人就坐在家里，怎么突然觉得很想家？谢谢你给我一个家，谢谢你包容我的不一样。你说我是你欢笑的泉源，一生陪你快乐成长。星星星星相依相依，我最感动的就是说，这个戏里表现这个家庭的平凡，但是平凡里头给我们温馨，而不是表现出一个很特殊优秀的家庭，是平凡的。那我就是喜欢平凡这两个字。